低压带带来不稳定的天气，再加上西南风增强，未来几天南部地区都要慎防豪雨发生。尤其下周是否年度大潮，在沿海低洼处还要务必小心积淹水。详情我们把时间交给焦仁。周末这几天，你可能在中南部的观众朋友感觉到雨滴滴答答的一直下，下个没完。但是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可能偶尔还是会出现短暂的空档，甚至午后的雨也没这么明显。当然，如果受到热力作用发展情况，像这个雨是随机的，我们就来看到受到了这个西南风还有低压带的影响，在礼拜六到礼拜日这之间，当然雨势就是最大的，而且整体的雨势呢，受到西南风影响，迎风面地区南高平的雨势一整天都会持续，而在午后山区对流进山区的雨也非常惊人，都很可能突破累积100毫米以上，而且这样的状况会一直影响到周一甚至周二都有可能，因为低压带的边缘持续的靠近我们，这时候西南风又会再逐渐的比现在还要更强，所以呢，在南台湾的地区雨势当然又会更强，之外呢，时间也会延续的更久。什么时候才会来做虚缓呢？要等到太平洋高压要更加的增强之后，牺牲之后呢，雨势才会有所虚缓。这个时间大约会落在礼拜二的晚上，或者是说礼拜三才会比较明朗一些。我们整体统整来说，周末到下周二之前，南部都要严防这个短延时的豪雨或是大雨等级的降雨，中部、北部午后后还是有大雷雨，下周三开始雨势才会逐渐的趋缓。当然南部高温到时候也是大约30度，其他地区也大概是31到33度。不过当然要特别严防的是，第二波的年度大潮就落在了下礼拜一开始，这个时间点呢非常多的，西半部沿海新北到嘉义一段就是最满的潮位，也就是说很有可能有海水倒灌或是积水淹水发生的可能。当这个时候呢，能看到这一大带的这个地区全部都是要警戒严防的范围，不管是午后雨或是西南风带来的迎风面的雨，再加上这个年度大潮恐怕带来的雨势惊人，还有积淹水状况可能会出现致灾性的豪雨，也要特别严防。再来我们想一想哦，您家的地毯多久会清洁一次呢？最新的研究显示，地毯的细菌数竟然比马桶还要多，美国的肺脏协会甚至不建议家中使用地毯，而且空气当中的有毒气体也会附着在地毯上面吗？再把时间交给焦仁。你的住家里面有没有放地毯？不管是在玄关、房间，或者是在客厅里头呢？如果有的话，千万要好好做清洁了。我们就来看到最新的研究数据指出，其实地毯藏污纳垢，它的细菌数量恐怕还要比马桶的坐垫还要多更多。而且就来看到他们仔细的分析，比冰箱的细菌多出了30.2倍，还有手机也多出了16.4倍，而且还比马桶多了5.7倍的细菌数量。为什么会这么多呢？我们就看到这个地毯上面，不管是你的鞋子或是毛小孩，还有很多你肉眼看不到的东西全部都藏在里头。那像是在美国的肺脏协会，他们其实是非常不建议使用地毯的，他们就全部统整出来了，像是在尘螨还有宠物的皮屑和蟑螂的过敏源，甚至是像是杀虫剂，如果你为了要除虫除蟑螂喷洒在上面也很难清洁，还有像是在灰尘的污垢也可能全部都躲藏在里头。那专家就建议，其实最好每3天你就最好要吸尘一次，这个频率真的还蛮高的，除非你够勤劳，就要保持这个整洁的程度。那专家也说，地毯的脏污有95%的细菌，恐怕会导致非常严重的感染疾病。那究竟要怎么样预防这个地毯的脏污呢？最好是把鞋子放在门外，另外当然刚才说到的要定期清洁维护，还要定期的吸尘来深度的清洁。如果真的不想用地毯，最好是用木质的地板，或者是说像是瓷砖也更好来保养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